想成为焊接高手，这3个错误一定不能犯。大家好，我是焊工老张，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个标准的焊接知识。首先，第一个，脚跟着地，重心稳定，这样的踮起脚来焊接的话，重心是不稳的。第二个，操作手臂距离要合适，像这个力臂距离太远，我们的把持的稳定性会降低很多，然后焊把抬势过高，让人操作不舒适。第三个，观察视角在收弧端，像他目前这种操作姿势的话，蹲的位置不在收弧端，从这端往这端焊的时候，前部分他可以观察到，但是往后面看的话，操作人员的视线只能看到熔池的尾端，前面待焊的区域是无法观察到的，这样它焊缝是没有办法保证的。下面老张跟大家演示一个规范的操作动作。首先，我们蹲的时候，人的重心一定要稳，所以我们蹲的时候，2个脚一定是外八字。蹲下来的时候，2个脚后跟一定要着地。第二个，操作时候手臂不要就要抬得太高，或者距离太远。如果我们这个力臂太远的话，我们的把持的稳定性会降低很多。最后一个也是个非常关键的一点，就是我们蹲的位置。假如我们要从焊缝的这一端往这一端焊，那我们蹲的位置一定要注意，蹲的时候要蹲在收弧端这个位置，然后进行操作。只有这样，我在从起弧这个位置到这整个焊接过程中，熔池的燃烧状态和电弧这个高度都在我的视线范围之内，出现变化后，我的手部能够快速的进行调整，这样才能确保最终的焊缝成型和融合质量。标准姿势示范。关注我，每天带你学焊工。